由胡一天、钟楚曦领衔出演的甜宠剧《青春虚早为》，相信大家都很期待。不得不说，胡一天和钟楚曦同框真的很美，太浪漫了。男生西装笔挺，但是脸上还有少年气；女生穿着绝美婚纱，后座环住男生的腰，笑得眼里有光。小编真的暗戳戳在期待了。这一张也是配一脸，我想应该就是身材脸蛋才让他们的气场如此合拍吧。来看看这两位的穿搭吧。胡一天白色作为底色搭配一点点蓝，青春时尚，白色的内搭搭配一件浅蓝色的衬衫，这也是蛮平常的穿搭。再来看看时尚女魔王钟楚曦吧，白色的 T 恤搭配破洞的橄榄绿短裙，头上军绿色的贝雷帽也好可爱，印花的老爹衬衫搭配白色的中裤，中年风的穿搭她也能驾驭得很好哦。白色的宽松 T 恤玩下一失踪，炎炎夏日的必备穿搭，薄荷绿的针织吊带上衣搭配白色的裤子，名媛范十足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